上街，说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青草香，香果甜，喝着露水，靠着树，抬起头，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，唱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，放得开，揉眼睛。奇怪，怎么老感觉有人跟着我？难道产生幻觉了？嗨，一定是最近没休息好的原因。还是抓紧时间砍树吧。哇，好大一棵树啊！就你了。保护森林，熊熊有责。居然是你们！哼，别跑！别跑，不跑才怪呢。别跑，站住，再来，有你好看的。熊二，你的耳朵咋这么红啊？可能是刚才装雪人冻伤的吧。哎呦，大冬天的砍树我容易吗？哼，这两头熊真是欺人太甚。不会是李老板吧？李老板，我强子，我是妈。妈，是您啊？我还以为是我老板呢。强子，天气越来越冷了，你可要多穿点衣服啊。放心吧，我这大棉袄、皮帽子都是名牌，暖和着呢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哦，对了，强子，今儿啊是冬至呢。冬至？对呀。冬至啊，要吃饺子，不然呢会冻掉耳朵的。饺子来喽！啊，来！哇！快吃吧。饺子又好吃又暖和。强子，强子，你记住了没有啊？知道了妈，我现在就去做饺子，挂了啊。面粉、擀面杖。只剩一根葱了。没菜做饺子馅儿啊，去哪弄点菜呢？对呀，我还有罐腌制的老坛酸菜。哎，又一条。咋了，熊二？不服气啊？没眼钓得多很正常吧？俺可是钓鱼高手啊。你少得意，俺也钓了好多条呢。是吗？钓几条了？哼，不告诉你。哼。
又一条。哎呀！哎呀，不钓了，不钓了！哼！哎呀，熊二别急嘛，钓鱼要心平气和才行。来，这光鱼送你了，拿着。吃的？那当然了，咱们是好兄弟嘛。俺也有一大筐鱼了。哎呀！呀，俺听见有人叫了一声，走去看看。哦。一会儿功夫摔了八跤，谁这么没公德心，在地上挖这么多坑啊，一点素质都没有，哼。光头强可真倒霉。这儿以前是萝卜头种萝卜的地方。哦，怪不得这么多坑呢。光头强真是太有意思了。但是熊二啊，你没觉得哪儿不对劲儿吗？不对劲儿？嗯，这么冷的天，光头强跑到森林里，没拿锯子，说明不是来砍树的，而且慌慌张张往仓库那边跑。你这么说是有点不对劲儿哈。哎，他会不会又去造啥秘密武器了呀？哎呦，有这个可能啊。好像是埋在这棵树下面。没有啊，是不是我记错了？哎，是不是在那边？奇怪，也不在这儿啊。到底埋在哪儿啊？哎呀，埋哪儿了？埋哪儿了？废油桶！找到了！终于找到我的宝贝了。大狗熊。光头强，你这罐子里是啥东西呀？好，如果熊二知道里面是酸菜，一定会吃光它的。还给我。快还给我。光头强，你那罐子里是不是装的砍树的秘密武器呀？什么秘密不秘密的，这是我的宝贝，赶紧走开。哼。哎，光头强这么护着这个罐子呀，这里面肯定有问题。为了森林的安全，咱们必须打开罐子看看。走。站住。光头强。站住啊，光头强。光头强。哎呀，你们这两头狗熊想干什么呀？俺们要看看你的罐子是不是装着啥秘密武器呀。不是秘密武器。站住啊。站住。不好，我的酸菜。这看上去不像啥秘密武器呀。哎呀，好香呀。好吃。哎呀，熊大，这是菜，不是秘密武器。啥？这熊大熊二，你们平白无故毁了我的酸菜，太欺负人了。哎呀，冬至吃不上饺子了。冬至饺子。熊大，俺们是不是错怪光头强了呀？看来只能过个没有饺子的冬至了。光头强，光头强，开门啊！光头强，开门！光头强，快开门！居然还追到家里来了！快开门呀，光头强！开门！
你们俩到底想干嘛？毁了我的酸菜还不够吗？广头强，对不起啊。走开，离我家远点。光头强生气了，咋办呀，熊大？对不起啊，光头强，俺们误会你了，俺们毁了你的酸菜，让你没法包饺子。俺们带了点蔬菜，还有水果。这白菜萝卜也能做饺子馅儿吧？哎。等等，你。我一个人吃不了这么多，嘿嘿。哎，耶！有饺子吃喽！来来来，这个夹耳朵。饺子即将出锅，吃了不动耳朵，大功告成。光头强，没想到你做饺子还真有一手啊！那当然。我强哥可是居家好厨男呢，来尝尝。那不客气啦。哎，熊二，慢点啊，小心烫啊。慢点，慢点，熊二。在这森林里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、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比。在我心里，有了它就有幸福和甜蜜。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闹钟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我的蜂蜜，永远爱你，我的蜂蜜。